欢迎来到笔电维修案例第6集。案例说明：客户告知笔电风扇越来越大声，故障电脑型号 ASUS FX705DT。首先拆除背盖，此台拆除没什么技术，看到螺丝就拆就对了。我们来听看看什么异音，蛮大声的哦，难怪客户受不了了。拆背盖看看，哇，超级大声。这一颗比较小声，但是也有杂声。通常这种双风扇异音，我们会建议两边一起换。来拆风扇跟散热足喽。这边只要动到主机板的零件，我们都建议先把电池拆除。再把风扇螺丝跟散热阻螺丝一一拆除。然后试拿看看哪边还没拆。先把该拆的螺丝拆除，看得到的螺丝先拆，那些隐藏的等一下我们再来检查看看。拆螺丝要轻轻的，不要重压，防止十字起子插到主机板上。再来拆除风扇电源界面。最后观察看看还有哪里没有拆到。这么难拆，一定还有螺丝没有拆到。发现了，这边隐藏一颗，拆除。全部螺丝拆除后，就可以轻松的拆下来了。换上新的风扇，这是我们新订的风扇。另一颗风扇也是新订的，核对一下看有没有买错了。如果没有买错，通常都是直上了。
再来把风扇电源接上。拆电源之前，可先记录一下颜色的方向，新的照旧的颜色安装就可以了。方向如果装错，轻则不转而已，严重则风扇会挂掉，所以这边要特别的小心。再来 CPU 显卡上面的散热膏擦除，重上新的散热膏。注意散热膏要用的适中，不要用的太多或太少。涂完散热膏之后，再把散热组装上。这边很简单，你就对准螺丝孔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再锁上螺丝。笔记型电脑每台风扇结构不同，所以安装方法不太相同。以后如果安装到其他机型，我们也会一一拍视频。此台风扇算很好换了，有的机型结构是要拆主机板才能拆除风扇，这种安装风险就会比较高了，因为拆的零件越多，风险就越大。所以有经验的店家会看拆装的难度去报价，所以拆装风扇比较没有公定的价格，除了零件的价格，还要看店家的工钱。装到这边，螺丝也锁得差不多了。等一下，我们就来听听看新的风扇的声音。听看看是不是差很多？几乎没有什么声音。这边也是。OK， 没问题。最后就是把背盖盖上，螺丝锁上，就可以收钱喽。如果觉得我们的影片不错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。